欢迎收看90后爱折腾的一家子，拉着给娃设计制作的木头车，开着床车，一大车一小车，一家3口环国自驾。今天我们从独山子到伊犁唐布拉草原，先走一段独库公路。我们现在刚刚进入天山山脉，昨天是沿着山脉边上开，今天是直接进入山脉当中了，看一看这个山脉里的风景。那远山呼唤我，曾千百次路过，半山腰摘几朵，便飘向了松。他们骑行到这儿了，一群人。天瀑，哇！一会儿要到那边，那个有雪的地方。这是海拔3000，车外温度16摄氏度，感受一下，好冰啊，好冰啊！前边基本上路边的停车场都被交警拦住了，不让我们进去，我们就这个路肩停一下，下来看一看。哇！看这边满山的羊啊，你看它这个护栏的颜色是不是根据下面那个水的颜色调制的？不敢说是有多像，只能说是一模一样。这里就是离雪山最近的地方了。现在我们来7月份了，雪山上的雪已经化了很多。雪山拐过来以后，风景完全变了样呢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已四海。下大雨了，找个地方驻扎下来。这边大家都搭的很有趣。啊，这个雨淋过来好舒服呀。好冷啊，好冷啊！我有点冷啊。这边风很大的，天上又都在下雨。看，我们在这边找了一个免费的草坪营地，好多人在这里露营啊。来，我们也找一个地方停进去，一会儿把帐篷搭起来。我们现在把帐篷搭起来。这里真是说下雨就下雨，说刮大风就刮大风，动作要快。是。妈，哎。太冷了，我们需要把我们准备的冬天的衣服拿出来了。这里就10几度，哇！爸爸，你这就不……还有你和爸爸走。妈妈，下雨天有电风扇，好爽。刚刚吃饱饭，好满足啊！看一下，你在做什么？你是把这个厕所固定一下，对吧？这阳光啊，看哇！对面的树都看得更清楚了。地都亮起来了，你看那个太阳就从云中间那个洞洞露出来阳光，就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的快乐。我们今天在这个营地碰到粉丝，好多小朋友一起，浙江的小朋友，
哥哥姐姐们也想试一下这个车子。这时候，古爸的职业病又犯了。要么踩油门，要么踩刹车，切换着踩的，对吧？但这个车是不一样的，两只脚的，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。这个驾驶方式、踏板布置形式是跟赛车一样的。赛车为了反应快，都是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，直接咔嚓咔嚓踩的。直接踩。对，然后就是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，知道吧？踩油门的时候松刹车，踩刹车的时候松油门，啊。然后它是机械刹车，它不是电刹的，它机械刹车。这是卡钳，这是刹车盘，这是卡钳。慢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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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减速，减速，开慢点啊！我们吃晚饭喽。但是爸爸尝试了，不敢在那里挑，我不熟悉那里的路面情况，知道不？就那个坦克300载。